苏联的崩溃是一件令全世界都不解和震惊的大事。中国的前外交部部长钱其琛，他曾经在苏联工作学习了10年时间，之后从1982年开始，他又开始主持中苏关系正常化的谈判，一直到1989年才谈成，之后到1991年底苏联就解体了。下面呢，让我们来看一下中国的这位前外交部部长是如何看待苏联崩溃的。首先我们要介绍一下这件事情的背景。苏联最初是在1922年底由俄罗斯、乌克兰、白俄罗斯和高加索联邦组成的，到1940年的8月一共有15个加盟共和国的加入。俄罗斯在苏联的所有加盟共和国中土地面积最大，人口最多，国民生产总值占到了苏联的一半以上。当时苏联的加盟共和国的情况是这样的，苏联拥有军队、外交权和铸币权，从这个角度上来讲，苏联是一个联邦，但是苏联的宪法规定各加盟共和国有退出苏联的权利，且各加盟共和国都有各自的最高领导人，从这个角度上来讲的话，它是有点邦联的那个意思。联邦和邦联虽然只是两个字调换了一下顺序，但是区别还是很大的。比如说美国，它是一个联邦制的国家，美国的50个州都各自拥有很大的自主权，但是从本质上来讲它还是一个国家，所以这就叫联邦。而邦联指的是两个或者多个国家，他们为了特定的目标组成了一个比较松散的独立国家之间的联盟，简而言之，他们之间不是一个国家，而是各自独立的国家。到了20世纪80年代末，经过了40多年的运作，苏联的问题已经非常严重了，内外交困，经济出现了很大的问题，特权阶级横行，制度僵化，老百姓经常吃不饱。苏联的末代总统戈尔巴乔夫曾经也试图通过改革来挽救苏联的崩溃，他的指导思想是民主化、公开性和多元化。在具体的实操阶段呢，民主化变成了削弱苏联共产党的领导地位，甚至是取消共产党的领导地位了，然后是增加了民众的参与度，公开性后来被用来揭露苏联国家和历史上所谓的阴暗面，当然有很多的是真实的部分，也有很多的是历史的歪曲。然后就是多元化，在实操的时候变成了多党制，各种思想横行，激烈的交锋。对于戈尔巴乔夫的经济改革，他是以私有化为核心的，推出了所谓的500天计划，他是想通过大规模的私有化把苏联从计划经济过渡到市场经济，但是他的经济改革并没有成功。这里面原因有很多，我只说其中一个。在私有化的过程中，它造成了大量的国有资产的流失，很多的经营阶层吞并了国有资产，形成了寡头，造成了苏联的经济更加的困难，老百姓变得更加穷困，然后穷则思变。很多的加盟共和国都认为是别的国家连累了自己，只要脱离了苏联，自己的这个国家的人民就能过上更好的生活。持这种想法的包括当时的俄罗斯最高领导人叶利钦，最先挑明要独立的是立陶宛。这里呢，要大致讲一下立陶宛这个国家的简史。它是在大概13世纪的时候形成了一个独立的国家和民族，鼎盛的时期呢，也占领过俄罗斯和乌克兰的大片领土，还有白俄罗斯的全境，还和白俄罗斯以及波兰有过联合建国的情况。它在鼎盛时期有85万平方公里的土地，现在只剩下了 6.5 万平方公里的土地了。后来它也被俄罗斯以及德国占领过，然后在1918年的时候宣布独立，在1940年的时候再次被苏联占领，到了1941年再次被德国占领，到了1944年又被苏联占领了，然后加入了苏联。后来由于苏联的统治确实是太差了，经济不好，立陶宛生产的粮食在苏联的模式下很多都被无偿的拿走了，导致了立陶宛人食物短缺，经常处在吃不饱的状态。到了1989年的8月23日，波罗的海三国举行了一个抗议示威游行，有大概200万人手牵手组成了一个长达600公里的人链，以此来要求独立。立陶宛的独立诉求也很简单，要求控制本国的财产，并认为独立了自己的生活就会变好。这个诉求从后来的情况发展来看也是对的，当然这只是站在立陶宛人的角度来看。在经过了六个月的抗议之后，在1990年的3月11日，立陶宛宣布独立。立陶宛是苏联所有加盟共和国中最早宣布独立的国家。然后是在1990年的6月12日，俄罗斯发表了一个国家主权宣言，主权宣言明确指出俄罗斯是主权国家，俄罗斯的法律高于苏联的法律。然后俄罗斯还宣布俄罗斯有支配本国全部财富、解决本国社会全部问题以及退出苏联的权利。后来6月12日这一天被定为了俄罗斯的独立日，成为了俄罗斯的国庆节。这个事件其实是苏联解体过程中的重要里程碑事件，
当时的俄罗斯领导人叶利钦，这货其实是苏联崩溃的重要推手。他的理由也是俄罗斯独立了，人民的生活就会变好，并且他坚信学习美国是正确的。1991年叶利钦访问美国的时候，他在纽约一所大学的演讲中说，俄罗斯不会走社会主义道路，不会走共产主义道路，他将走美利坚合众国及其他西方文明国家走过的那条文明之路。当然这都是后话，当时的苏联还没有解体。为了挽救苏联解体的危机，化解苏联日益加剧的内部矛盾，戈尔巴乔夫提出了新的结盟方案。这个新结盟方案大致最终达到的目标是把原来的苏联联邦改成邦联。在1991年的8月初，戈尔巴乔夫就宣布新的联盟条约将在8月20日公开签署，然后他就去克里米亚半岛休假了。但是到了8月中旬，这个还没有被签署的条约被媒体给刊登了出来。然后是在这个条约准备签署的前一天，也就是8月19日，发生了著名的819政变。苏联内部的强硬派认为，戈尔巴乔夫准备签署的这个新联盟条约会导致苏联的解体，所以他们想把戈尔巴乔夫赶下台，收回戈尔巴乔夫给各加盟共和国下放的权利，挽救苏联的解体。结果在叶利钦的帮助下，戈尔巴乔夫三天之内就平定了这个政变。这场政变发生之后，不仅没能阻止苏联的崩溃，反而加快了苏联的崩溃。1991年的8月24日，戈尔巴乔夫下令解散苏联内阁，8月25日辞去苏共总书记的职务。到了9月份，苏联的最高权力机关苏联人民代表大会解散。9月6日，苏联总统戈尔巴乔夫和其他的共和国的一些领导人组成了一个苏联国务委员会，他们承认了波罗的海三国、立陶宛、爱沙尼亚、拉脱维亚的独立。然后对苏联最致命的打击发生在1991年的12月份。在12月7日这一天，俄罗斯的总统、乌克兰的总统还有白俄罗斯的最高领导人，他们在白俄罗斯的一个小城市开了一个会。这个会议整整开了两天。然后在12月8日，三国领导人发表了共同的声明，宣布由于谈判走入了死胡同，他们三国决定退出苏联，建立独立的国家联合体，并对其他国家开放。这一个声明实际上就等于说苏联已经不复存在了，因为最开始创建苏联的三个国家也都退出了苏联。1991年的12月25日，距苏联成立69周年还差5天的时间，戈尔巴乔夫宣布苏联正式解体。之后苏联被分解成了15个国家。对于苏联的解体，可能是20世纪最值得人们思考的一件事了。苏联的解体看似是一朝一夕之间发生的事情，但是导致它解体的许多因素都是长期积累下来的。为此各界都提出了自己的看法。当年有两个很著名的法国作家对苏联有过观察，其中一个叫罗曼·罗兰，他们一边夸奖苏联人热情高涨，很有活力，另一方面他们还点出了苏联的两个重要的问题。第一个就是苏联出现了贵族，第二个就是苏联很封闭，对外界很无知。曾经的苏联总统助理他总结说，苏联人后来对苏联社会的质疑开始出现了。当戈尔巴乔夫说忠于社会主义价值和纯净的十月革命思想的时候，我们自己也弄不明白我们究竟是处在什么社会中。曾经的苏共中央领导人利加乔夫说，我们当时感到惊讶的是，苏联在科技方面与西方的差距非常大，我们对社会民主化进程的停滞也感到了担忧，这一切都影响到了人民生活水平以及社会的思想。他认为在苏联进行改革的前几年解决了一些住房之类的社会问题，但之后经济更加困难了。由于政府急于扭转经济上的不利局面，又不懂经济规律，就匆忙地决定由计划经济转向市场经济，结果遭到了很多的困难，尤其是消费品的短缺，引起了社会的强烈不满。另外就是大批党的领导人在党内外各种因素的影响下变质了。还有就是苏联为了增强国防，过度的消耗了大量的资金，把最优秀的干部、专家、学者、最好的设备、材料和大量的工业企业都投入到了国防领域之中。前苏共总书记的助理是这么分析的，他说西方用超级武器进行威胁，原本这是虚张声势的吓人手段，而莫斯科却很容易受到这些吓人手段的支配，卷入了螺旋式的军备竞赛之中，他们为之牺牲了一切，最终也包括牺牲了自己国家的未来。曾经的苏联部长会议主席则认为，俄罗斯议会1990年6月发表的主权宣言是苏联瓦解的决定性事件，此后没有任何东西能够阻止苏联走向崩溃。一旦俄罗斯宣布自己是主权国家，联盟的瓦解不可避免，其他共和国没有任何选择，也只能是成为主权国家。哈萨克斯坦的前总统则认为，有两件事对苏联的解体产生了巨大的作用，一是1990年俄罗斯的主权宣言，
第二个就是俄罗斯联邦共产党宣布退出苏联共产党。这两件事一发生，苏联解体的命运就注定了，因为支撑它作为一个统一国家的主要支柱已经坍塌了，维护和保证国家统一的纪律和意识形态也不复存在了。最后钱其琛的总结是这样的，他说对于苏联而言，成也俄罗斯，败也俄罗斯。最后设置一个问题，中国和苏联同为社会主义国家，两个国家也遭遇到了很多相似的问题，那么为什么到最后苏联崩溃了而中国没有？这里面最重要的因素是什么？当然也有一些人认为中国已经崩溃了，那么这个问题你就别讨论了，坚持自己的看法就行了。